是一个元武的大将军，伊竟然要去做这命的看守社门的守军，这款日子，你是要安怎过？我想那红袖最头天啊，以为全家都是拄啊连，如今只是我做路边，庆幸亲祖该安恋。我看守城门已有风，情强可惜本是空。你可回转咱的同行歌，待我荒谬你甲我。不知红袖敢会开运，你啊，使你会掉风霜对我心起恨啊，今生有梦啊。又开运，真正。今后的你爱好好。有的看伊啊，不恁的记啊，好的伊啊你恁两人的今宵，爱注定故乡的不问人啊，好气好情啊。连大你若爱阮安怎，阮就安怎，无阮过去哦，莫缀你去好啦。阮决定缀嫂啊，转来同行馆啊。对啦对啦，连大哥你有搁无伫咧厝内面，阮两个会照顾大嫂，啊嘛会替你友好阿姆。我知影好势。大哥，丫丫，小丫，
少爷，你身躯还有病，你不应该出来。我老了，在年个50多年，我希望想看你出世，希望想看你长大时，也看见你做大官。今晚，你看咩？你都莫名微笑，身体健康，方向看见，就方向早你写出，啥呀？那老要去在挖几年，看你福源本是挂在头上，啥呀？你讲了的一年我着好神啊！哼，你当然袂记。你做传线总督的时阵，我只不过是你的手下中军官尔。哼哼，有一日我无注意讲你来，无甲你跪落去，险险就互你砸头啊！现在我做杭州的将军，你应该就甲我跪。怎样？年轻了，你为了这些人，甲我跪下去！杨庆尧，这是大清朝的礼节，敢讲你也唔归心？你着较忍耐一下，起来，你若唔起来，起来啦！但是安怎？连大将军啊，我来甲你接班的啦，你用去转去休困啦，吼。连大将军，我煞休袂去，这是阮某做迄个卤肉，你摕转去食，吼，摕转去食，吼，摕转去食。多谢，在你以后唔通阁叫我连大将军。水，你哪会来这咧？迄一天你甲人骂骂咧，当时我足伤心的。也毋过，等我行出去外面，我才想到，你恐惊全家服罪，又搁惊连累我，你才故意甲我赶走的顶。庆瑶，从今以后，我袂阁离开你啊！我要替你煮饭、洗衫、拼内面，还阁替你替我做啥？替你修理养女。
万名，富贵共同有天定，情事孤钱结成冰。你愿意甲我过着这款艰苦的日子？不过庆瑶，我是庆元，你带我这个消息，若去互皇上知影，会对你真不利哦。已经是过去的代志，伊袂搁再追究，搁再讲。我现在变成这款的地步，伊袂搁再来注意着。咱若是较小心会较好。以后我着信阮老母的事，我改名叫做丁小翠，好。你将我一日连夹18日，直情去看手相。你以为讲我会惊，就要将修改交税的代志讲出去是？哼，你错！我恨你，我要将你的阴谋散布给全天下的人知影。皇上，你应该思虑将江山限于14下。皇上，你应该思虑将江山限于14下。你就江山骗我，江山骗我，江山骗我！限于14下。我是公明啊！叫世冤，人心迢迢又冤冤啊！多无求处，无忧患。谈兵随流，为哪般？一地青海，是一地仙，你是平高总有苦扮英歌啊，生死路，寒心空想，是面目。世情郎君啊，既坎坷，你又出怨言，乃是为哪好？咱初地着甲伊来当作美酒，到处吐丝都有意。到处吐出都无用，你这是伫讲什么？无过伊，翠娘，翠娘啊，你是毋是有戏呢？啊，就是嘞！啊，翠娘啊，你是要生查甫呀查某的？哎呀，你若还袂出世，咱哪会知影是查甫啊查某？哟，我实在真糊涂，想过头欢喜。今仔要出世，哪会知影查甫查某吼？哎呀，我就要做老爸啊！相公，你嘛都爱甲咱的囝号一个名。好名，对，
家孙若是生查甫的呢，我爱过平平凡凡的日子，爱做一个英勇好汉，叫做连环精。连环精，真好名。啊，若查某的咧？若是查某，嘛是同款爱过一个平凡的日子，但是必须要像因老母这么才聪明伶俐，就该叫做连环精。连环精，连环清，环精，环精，环清，环清，好一个连环精，好一个连环清啊！连庆尧，你竟然会希望着将来，你的儿女犹原也是反我大清，反我文静。哼！如此一来，定下你叛国罪名，将你处死，也阁有啥物人敢不服的？皇上，连清尧不但自比韩信，而且也爱妾丁小翠，都是当年行刺皇上的鱼水牛啊！哦，哈哈哈哈！好，有这两项罪名，定就会当更加认定你连庆尧有谋反之心。哈哈哈哈！雍正决定以谋反的大罪要来处死着连庆尧，但是又恐惊招致不义，又将平日召集来的罪案列管统治连庆尧，共有公不残忍签约等92条的大罪。雍正命令着步军统领何济图，带着这道的崔命有前往杭州，来监斩着连庆尧以及伊的爱妾徐翠娘。哎呀！走过来！哎呦，皇上下将军要睇哪某啊？对啦！你们紧走啦！我不要走，我好忍住着。来，紧走！庆尧，咱即摆要安怎？庆尧，翠，你赶紧走！我就想连家的险的，你赶紧走！呀你咧？我若是走，就毋是忠臣，嘛无要做忠臣。当然，我就告大西人起兵反清咯。今仔日再搁来话袂调着，我绝对袂安尼先做。你赶紧走！庆尧，我唔免开你，庆尧。翠，你是杰女，你是英雄，现代爱当机立断。你为报仇受我连家险的，我求你，你袂晓背叛我同事，为着我连家血统，你紧走！庆尧，袂晓搁再一地，你走！庆尧，你紧走！庆尧。你还不给走！然后圣旨在此，按归来。
在顺境，在逆境，生命的昆轮永不停留。鸟尽江同，贵靠何益？一代名将连景尧，就这样结束了伊的一生。